德发好像起疑心了。德发，不会，秀儿，爹跟你说过，爹呀是狐狸和猴生的，咱这局啊，他使不破。哎呦，德发回来了，干的。说，你们俩到底是谁？ 你说什么呢？我是你媳妇儿啊！我是你丈人。说，到底是谁？我是格格呀。我是普星。放屁！还用骗我是吧？啊！我今天上恭王府问过，哪有你这么格格？哪有你这么一王爷？你去恭王府吧？不说是吧？ 德华呀，迄今为止，我这双膝只跪过当今圣上，可今儿为了秀，也为了我骗了你，哪有那么废话？我这不给你跪下了吗？这俩骗子，啊，你不王爷吗？啊，你不王爷吗？ 你今儿演呀！你什么王爷说呀？我是假王爷，可我是真的从王爷府出来的呀。德发是这样，我叔叔是个公公，我也想通过我叔叔进宫侍奉当今圣上，以表忠心。可他们嫌我岁数大了，我又不是满族。后来我叔啊，就在恭亲王府给我找了个差事。闭嘴！ 老子成天好吃好喝伺候你们俩啊！你们就这么骗我啊！一假王爷，一假格格，这船让我在青岛怎么做人？我只要不看你一个女的，一老头，我打死你们俩！滚，给我滚，给我滚，滚那样也好。德发呀，你说你把我们爷俩赶出去，我们去哪儿啊？德发，求你滚！ 夏德发，我可告诉你，我身上怀了你的骨肉。我只要出了这个门，你可就堵不住我的嘴了。我满青岛，我给你嚷嚷去，到时候全青岛的人就知道你夏德发弄了一个假王爷当老丈人养着，你还抛妻弃子，把怀了你骨肉的媳妇儿赶出家门。我倒要看看你在青岛你还做人不。爹，咱们走。等等。 秀儿，你刚才说的，那什么，怀上我骨肉。 是真的，谁让你站起来了？跪着去！走走走走，什么走啊？你说这时候走哪儿去走？走，我八辈子没了。看你这个老家伙，你给我记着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以后每天都出去找活干，养活你们这俩废物。家里活全是你的，还有你。 好好在家保胎，秀儿，秀儿。